我们的口号是一游难解，奋勇向前，排除万难，天马行空，一游难解。墨西哥的歌名为墨西哥人，响应战争召唤，歌词大意为：墨西哥人响应战争召唤，只要我们的大炮在怒吼，地球的心脏也要颤抖。祖国啊，你额上的橄榄冠为神圣的和平天使所生，那上帝之手已经在天堂中描绘出你的永恒命运。但若有胆大包天的外敌敢来践踏并亵渎你的国土，让恐怖的炮声怒吼回应吧。祖国，祖国，儿女向你宣誓，为你的福祉拼紧最后一口气。若那号角把上午之声传扬，我们就上战场显英豪，为你献上橄榄枝的花环，以此来铭记生民的荣耀，为你献上胜利者的桂冠，以此来祭奠烈士的陵墓。国旗从左至右由绿白红三个平行相等的竖长方形组成，白色部分中间会有墨西哥国徽，国旗中的绿色象征独立和希望，白色象征和平与宗教信仰，红色象征国家的统一。中间是国徽图案，一只叼着蛇的雄鹰立在仙人掌上，其内有来自关于墨西哥历史的传说。